一期娱乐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鞠婧祎。面包机还得搞一搞，我们就直接啃了。不是，你知道吧？我要是在就去下面楼底下吃了。就觉得可以给大家感受一下我平时在做什么。宅在家里的时候你在干什么？睡觉、看电视。看我在家还是在外面吧。自己在外面的话就起很晚，在家然后家长就会催起来吃饭啥的。在自己在家的时候没有父母的情况下，你是一个怎样的一个生活？慵懒，对，就是想睡觉。嗯。比较期待的生活的格局状态是什么？然后现实又是什么？期待的就有朋友，现实就是没朋友。嗯，也是有朋友，就是不能一起住，因为大家都要各自工作嘛。就挺冷漠的感觉，酒店里，沉闷。对啊，没有人，没有朋友，就是大家都。不在嘛，因为在拍戏。那你会用什么方式去排解这个？看节目、看综艺、找朋友，就是看综艺，去找朋友，这样两个。有的小孩出来之后，因为独居的时候就觉得我自由，或者什么，就觉得是这是最开心的事儿。对于你来说，你觉得最开心的事儿是什么？独居之后最开心的事儿。感觉这个独居开心的事儿有什么？没什么好开心的，开心应该只是刚好离开父母的时候，去住校的时候吧，那叫开心。你自己再单独出去，那就不是某种程度的开心，就是觉得啊，那要自己一个人住了，没有身边没有小伙伴了，嗯。那对于你来说最难的是什么？独居啊，最难的，可能没办法自己做饭做菜吧，因为家里有父母，就是给你。做的那些营养餐吧，就是在外面很少吃到一些有营养的东西。那你怎么解决自己一日三餐？点外卖啊。你会遇到那种很纠结的状态吗？所以都不我点，他们点就好。对。小菊，你是从来都没有下过厨房吗？没有。没有。不管了。就是又多学了一道做菜啊，就只有米饭和毛血旺两个是吗？没有再提到？没有，大概没有，嗯。那你最拿手的菜就是毛血旺？应该是吧，而且还得跟别人一起合作，嗯。粉丝们说，你只会烧开水的话，你家里应该不会有冰箱。就算有冰箱的话，冰箱里也只有冰淇淋。对于这个，你要不要反驳一下？怎么可能？冰箱里能装的东西很多哎，什么饮料啊，什么水果啊，很多啊。最多的应该是我买的那些。就是那种买回来煮的那种重庆小面啊，还有长沙拌粉啊那种。不要淋油了，是一个见证奇迹的时刻，好吧？你看，快乐。你之前说妈妈是一个那个人体教育机，已经是人体百度百科90%会啊，他随时随地，他就是，反正就是家长都觉得你要照顾好身体嘛，平安，对，身体好，身体健康，所以就会发很多知识给我。我能离开父母，只是不能离开身边，就是得有人。对，就是自己去工作、去努力、去加油，还是得去的。只不过说希望身边有伙伴啊，一起陪伴。因为这个假期也算是比较长啊，那你这个假期过得怎么样？学会了挺多就是平时没有做的事情的，拼乐高这些，就平时哪有时间拼这些、啊、然后就疫情期间就买了很多乐高来拼，然后还有那种涂色板一样的东西，就买了好多这种小玩意儿，就是感觉小学门口会做的那些手工吧。练玩游戏吗？有时间的话就会，大概的频率看心情，想打就打，不想打就不打。所以你是充实比无聊多，就是这个假期里还是无聊比充实多？
一半一半吧，感觉肯定刚开始就是无聊嘛，无聊之后就想办法有聊嘛，有聊就去买一些手工来做。